安太古厝。你知道吗？我阿公家那边还是住三合院。啊，那这个林家花园，你只要是学生，或是你涉及在新北市市民，或是具有这些身份的话，你就可以免费参观。走吧。真有恋爱。
对。好，小菜、青菜有需要吗？先不用。好，125。点了一个汤的，一个干的，然后汤的那个还加1份馄饨，然后他等一下会叫号码送过来。谢谢。好。谢谢。小巧可爱豆腐辣油。然后它这里的馄饨是那种小馄饨，它虽然每一颗个头小小，但是里面都很饱满，然后咬下去，黑猪肉的味道非常的浓郁。干的话，它的那个油葱味其实是蛮重的，觉得还蛮香的，古早味的感觉。然后它的汤底加了很多的韭菜。油葱味它还蛮重的，蛮喜欢的。你吃一个馄饨看。不错吧？还蛮鲜甜的。很鲜甜的。虽然看起来油油的，但是其实还不错。要是做油葱味的话就偏重。汤的话，你好像吃看看。叫你吃面的，想吃了。吃肉左转，跟三大。没用。现在野餐了。我们刚刚回到这个接营室前面这里的，这叫什么达摩公园吗？因为里面很多那种达摩尊者，很酷的地方。现在这边来吃我们的战利品，生鱿鱼，再捞多一点的。它蛮多料的啊。有很多块啊。只是它这样45块，然后。因为我们之前是吃内用嘛，它内用就是小小一个碗，装满的啊，跟这个碗差不多，然后就是装的满，有表面张力那种，然后里面料是整个满出来，超多的。
它的口味是酸酸甜甜，比较略甜一点啊。因为我刚刚看到它每次都加很多那种砂糖，比较偏台南口味。鱿鱼很脆，很甜哦，对，就比较偏甜，所以可能有些人会吃不习惯。来开箱这个就是一些萝卜糕，还有糯米肠。这个是在那个生炒鱿鱼这家店的旁边，感觉是同一个老板啊。就是很多人之前内用的时候都会买一碗这个生炒鱿鱼，然后再切一盘这个炸物。哎，没有当小菜的。然后都很便宜，都是10块20块的，像这糯米肠一条才10块钱而已。像这一包这么大包，这才30块。对啊，这样才30块而已。好吧，试试看。糯米肠，是传统的糯米肠的口感，有点软软弱弱，就软软弱弱，就还不错啊 ，CP 值很高啦。这个也是在刚刚那个黄石市场那里，一颗就是我买了3种口味，都是不同口味，然后一个是奶油，一个红豆，然后一个高丽菜。我希望是说，看你抽到什么口味。那我可以少个炸吗？奶油通常你摸起来中间会软软的。真的吗？这是红豆，我猜啊。好，那你想吃什么口味？我想吃奶油，这就是奶油。这是奶油吗？我确定。车文敏达人哎。这是什么？蔬菜。这高丽菜的。哦，选错。来吃一个看看。我觉得还是包在咸食会比较好。你觉得如何？不是很喜欢。就是有点像是那个什么高丽菜的那种馅饼，高丽菜包，然后水煎包，然后包在这个车轮饼里面的感觉。超清爽，超赞。垃圾桶。哇，浩大工程。可我觉得这个天桥很有特色哎，你知道很像我去那个大阪啊的那个通天阁那里，就很多长得像这样很有历史感。
不得，酷啊！这边有火车平面的火车道路，超级酷的，在台北很少看到这种。然后前面就是板桥的福州站，这是双北地区少数的那种平面的铁路吧？这个地方真的超酷的，就是很不像在台北的那种。这应该是他们台艺大什么工厂之类的。